我要在韩国一个人看电影加看音乐剧，在韩国看日本电影是什么意思？成功接到我们的金色龟下班。我是阿星，今天呢也不算挑战啦，就是一个行程。我要在韩国一个人看电影加看音乐剧，一个人看电影之类的，我在台湾真的是超级常做，因为我真的超爱一个人看电影。拜托不要在看电影的时候跟我讲话。音乐剧呢，我在台湾比较少看，在韩国呢，一看音乐剧是一个非常非常盛行的一个休闲娱乐，就是很多情侣啊约会约到一半就觉得说，这个音乐剧看好像不错，然后就会进去看了。那我现在呢要先去前往看电影。我觉得我很白痴，你知道我要看什么吗？我要看那个《铃芽之旅》在韩国看日本电影是什么意思？就是他讲的是日文哦，然后字幕是韩文，我到底要多忙？音乐剧的话呢，我要看的是《隐秘而为大》，反正就是这一部音乐剧，其中一个卡司呢是 2N 的长明。昨天是柳太阳哦，我很想去，直接错过，看一下韩国音乐剧是什么样的形式。这样，那我们现在就先出发去恒大看电影 ，Let's go。在这栋楼里面，四楼到九楼是不是？好。买票 ，ticket 구매，12:10一般座位哦，很多买掉的，我想要坐边边呢。购买完成。这个可以点。你要的爆米花，一人呢是怎样？哦，那很多哎。这个时候是组合，你也可以只点这个。它有出很多不同饮料，常看到的热狗啦、七只波尔，周边也可以直接在这边买，它就可以直接给你。出来一样可以丢垃圾的部分哈。对，我看完电影了。我跟你们讲，我以为我日文应该很多我都听不懂，但其实好像你在靠那个画面这样子哈，这样搭配这样其实是可以看得懂的。然后韩文字幕的话，我发现我也是可以读懂一点的，所以这样整个这样加起来就觉得是完全可以看得懂的。这样这部电影其实我觉得。就是虽然说椅子这个部分椅子的部分有一点就是微出戏，但我觉得它的故事整个是非常非常感动的，是果然是新海诚，就是一个非常非常感动温暖的电影这样。而且它是跟那个日本311大地震有相关嘛，所以这部有点像是就是女主角跟她自己的童年阴影说再见的那个感觉。你们发现她一路上从头到尾就是她受到很多很多人的帮助，的确在人生中你会遇到很多很多的贵人，然后这样子一路长大，你就可以好好的像黑暗的过去说再见。好，那这个就是我们一个人在韩国看电影这个体验这样。然后待会晚一点呢就要去看音乐剧，音乐剧没有字幕了，真的是用听着了，而且他们会用唱的，就不知道听不听得懂啊。嗨嗨，我现在到了绿线的这个三城站。三城站如果大家知道那个什么很漂亮的那个图书馆，就是 COEX 那个图书馆的话，就是在这一站。就是想说先去取票，对，取完票之后再来吃晚餐，这样子就不用赶时间。我第一次在韩国看音乐剧如果你们的 idol 如果有在演音乐剧的话，说不定你们也可以去找来看。我拿到票了，长这样，它就是一小张票这样子。我就说，这真的是韩国人的，就是蛮知名的休闲娱乐就蛮多人是排直接在那边排队，然后等着现场买票这样子，就等于说他们可能下班之后啊，然后就过来这边附近晃晃啊，来这边看表演啊等等的。吃晚餐时间。
吃饱了。哎，我就是超快的，我平常吃饭吃很慢的人，现在吃那么快是怎样？哎，这个标示的方式很可爱，它是立体的。哦，它这边有机物柜，可以放你的东西。演员列表有柳太阳，这是昨天的场次。直接错过，谢谢。嗨，我看完音乐剧回来了，也是蛮感动的哎。它的主轴是跟北韩有关，大家有没有看过金秀贤演的那个，就是北韩间谍嘛？音乐剧演员真的超级厉害哎，他们每天都要演哦，有时候可能一天还要两场一模一样的剧情哦，可是每一场都还是非常非常的入戏。我觉得他们的舞台灯光效果真的超强，它就是一个景而已哦，它没有说会变动还什么的，可是却可以就是很明确的让你知道现在是哪一个空间这样，它会利用灯光、投影等等的。哎，里面有一段话我真的觉得就很戳哎，有一段在聊说下辈子你想要做什么样的人，他们回答居然是我下辈子想要平凡的出生。你不觉得很感动吗？他们想要平凡的活着哦。对，然后还要提一个，入场前不是有票吗？票拿出来要给他验票的时候，才发现他这个信封里面还有一个东西，就是小卡。看音乐剧居然还有小卡可以拿，拿到柳太阳。柳太阳是昨天演的，我居然不是昨天去看，这样我觉得很懊悔这样。但是我拿到柳太阳的小卡，我在抽小卡上面是不是真的有点惊悚哦？天哪，我真的是完全没有想到哎，真的超开心的。安妞，今天是五月，又要来看音乐剧，我要看什么呢？就是鼎鼎有名的死亡笔记本 Death Note 改编成音乐剧已经有一段时间了，然后我一直很想看，本身从小就是死亡笔记本的铁粉，真的超喜欢 L 的，就是不管是死亡笔记本 L 还是 Embedded 的 L 都非常喜欢。那可是我也很喜欢，你知道吗？演 L 的是谁吗？就是金俊秀跟金圣哲这两个人轮流演的，因为我蛮喜欢金圣哲的，所以呢我就选了他的场次。下雨，我的天哪！那我今天看的这一场的地点跟上一个是不一样的。这个地方呢，它是 Charlotte 的这个剧场，它就在禅寺附近，大家都非常熟知的乐天世界就是在这里。呀，看到的就是这个。我真的是从小看这部到大哎，先看漫画嘛，然后后来它改编成动画，我也是在电视上准时收看，到后来电影等等的每一部我也都有看，后传什么之类的其他我也全部都看了，然后我现在就是要连音乐剧都要看。哇，好憨哦，好憨哦。红欸，我觉得很开心，而且很多人是打扮成那个米海莎的样子来欸，我觉得很快乐，太扯了。哦，等一下就是要从这里入场吧。死亡笔记本这一出其实也真的是蛮厉害的耶，虽然说因为我真的是死亡笔记本看了很多遍，剧情走向结局什么都非常的清楚。这个音乐剧呢，它大概演到漫画的不到第七集就直接跳到最终结尾，结束的部分其实还蛮震撼的。它是音乐剧嘛，所以它会用很多音乐的元素去填补一些就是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空洞的剧情部分。演员的诠释真的是蛮厉害的，除了就是我前面讲到我很喜欢的金圣哲嘛，然后还有那个演夜深月的那一个，哇，他很帅耶。这个两个死神也是演得很好耶，就会让你觉得说，哦，他们好像看起来真的是另外一个世界的人。然后他们的装扮也是超级厉害，哇塞，他们那些衣服啊皮肤什么弄得真的就是很像漫画里面的死神，还蛮还原的。可能我真的觉得韩国的音乐就舞台美术真的是太强太强了。死亡笔记本特殊的地方是
它的布景很少，几乎是用 LED 荧幕去创造所有的空间，它会利用线条去区别这个舞台的右边左边，然后从头到尾的舞台设计都非常符合死亡笔记本的色调元素，哇真的是做得超级好，超级赞的。我现在要看的这个音乐剧呢叫做 Red Book， 已经演了很多年了吧，金世正他有演过这一出，然后我现在要去看的这一场呢是朴珍珠，然后男主角是谁你知道吗，就是我们的金圣圭。我要去看金圣圭的音乐剧，我终于要去看了，各位，这次地点跟前面两个又不一样，今天去的是最有名最有名的音乐剧的据点，就是大学路这边，然后捷运站是在绘画站，就算是一个非常非常有名的文化圣地吧，应该可以这样子说。我今天就是一个非常惨的人，就是忘记带相机，又下雨，然后穿的又太少。这一站呢，有没有一出来就觉得感觉就有一点文艺气息耶，不知道为什么，因为它对面的星巴克也是有种图书馆的那种等级的感觉。这个 Sorry Yonggeje 有没有非常非常多不同的话剧，对面是放送大学，据我所知呢这边都艺人后来呢都是在这边念大学。韩国这边的话剧音乐剧真的已经是非常非常兴盛的程度了，公演的时间通常都是固定的，下午两点跟晚上不知道是七点还八点，话剧演员啊音乐剧演员啊在这边的地位其实也算是蛮高的，因为他们都要有很有深厚的底子，然后或者是你要专科出身等等的。昨天因为人太多没有拍到，他们都会卖像这样子的周边，我个人觉得真的都蛮漂亮的。我现在就是已经取完票了，然后呢就是在楼下的星巴克，我只是去上个厕所出来已经在排队排要领票。这一出特别的是我刚刚看好几个人，他们都是为了不同人来的，也有像我一样是为了金圣圭，也有不少人真的就是来看朴珍珠这样子，然后或者是其他演员之类的，我真的觉得好酷，好好玩哦，真的超酷的。你知道人潮去哪就跟着去哪就对了，果然我就知道看到要跑的人他们绝对知道要去哪里接下班，我跟你讲真的没错，没错，其他心都不要再讲。大家好，我回来了，刚刚有看到他们会特别去等下班，真的是看到人往那里冲你就跟着去跑就对了，然后真的成功接到我们家金圣圭下班，很近欸，是真的很近欸，就是他这样走到我们面前这样子，你我这样前面这样的距离而已。 Oh my god， 你们可能会好奇啊，是不是等很久，没有没有等很久，因为他基本上是只是换个衣服就出来了，然后头发都没有卸，妆也没卸，不到十分钟哦，超快的，就马上就出来这样，然后就开开心心接完之后，然后开开心心走掉这样，哦，真的是很快乐哎，欸，真的很快乐，非常非常难得的经验，认真哎，欸，这一出我觉得很棒哎，欸，虽然这出很棒啦，但这一出不知道为什么特别感动，它是跟女性相关的议题，还有跟写作有关系，整体的剧情其实蛮有趣的，然后圣圭真的是。欸，他演音乐剧的唱腔跟平常唱歌真的完全不一样。사랑은마치마치마치바로여러분처럼낮에는점잖아도朴珍珠真的是超级厉害，他超级会唱，演得真的很好，就是有很多桥段就会觉得说
他就是 Anna， 我觉得这一部蛮适合就是给没有看过韩国音乐剧的人，就是当做初学，比较没有那么深，所以不太需要说哦要很厉害的韩文，这样就是其实蛮好理解。他的舞台设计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厉害，他的所有空间切换非常流畅，他有好几面墙会这样子滑来滑去，他最后呢有一个布幕会升起来，后面是什么你知道吗？现场伴奏的乐队，没错，你们听到的音乐都是现场伴奏的。然后我跟你讲，这一出如果你是圣圭的粉丝，你可能心脏要强一点，因为有吻戏，没错，而且很多次，非常非常多次，它是有那种轻轻啄的，也有比较激烈的，你知道吗？所以就是你们这个心脏可能要保护好，这样子非常非常多次，很刺激哦！我看到想说哇哦这样，然后想说哦好想要拿望远镜这样，然后赶快看这样。好，那我们以上呢就是看完三部的这个音乐剧了嘛，我想说来稍微跟大家整理一下，因为我三部是完全都是不同类型不同场地，大小是二三一，一那个是最小间的，可是呢就可以离演员非常的近。再来是我个人的剧情喜好的话呢，我应该会是三二一，对，因为三刚刚有讲到说就是它很适合入门者，舞台美术设计的部分各有特色。第一个的话呢就是同一个场景，然后是利用灯光去切换不同的空间。第二个的话呢就是主要是用荧幕去切割那个空间这样。那今天看的这一个呢，它的舞台设计非常非常的多元。好，那最后的最后呢，如果大家来韩国想要去看音乐剧的话呢，有要注意以下几点看剧的礼仪的部分。首先第一个呢，他们所有的剧场呢都是不可以拍照录影的，拍票券拍舞台本身所有的都不可以，就是因为这一点外面呢才会设置很多就是造景之类的东西让大家可以拍照留念，所以大家真的想要拍照的话呢请到外面去跟那些布景拍。第二点呢是今天特别有听到的，就是他有交代大家说大家尽量是靠在椅背上看戏，就是不要这样子往前，往前的话呢其实你很容易挡到后面的人会看不到。但第三点很简单，就是讲话小声一点，对，但我觉得通常进到那个地方大家应该都会自动调低音量，你知道吗？像手机的音量一样。接下来呢是通常中间都会有中场休息，外面都会放一个牌子说这出戏大概多久，然后有没有中场休息他都会写。再来呢就是大家进去看戏的时候呢，我发现很多人都会带望远镜，就跟我们看演唱会一样，他们就会拿望远镜出来看那些演员他们的表情啊动作之类会看得比较清楚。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结束后呢他们都会起立鼓掌，没错，这是对这部音乐剧的一个算是尊重吧，反正就是我旁边的人会站起来，啊，你就跟着站起来鼓掌就对了。最后一个呢是比较特别的，前面不是说不能拍照录影吗？可是有一些音乐剧呢它有时候会开放 curtain call， 意思就是最后会有一个桥段是所有演员会出来，就是有一点像 uncle 的感觉，就只有这个桥段呢是会开放拍照跟录影的，可以注意一下，是官方呢可能会公布说哪一个活动期间会有这个 curtain call， 然后我就很可惜就是去的时间都刚好没有遇到，不然我好想拍金圣圭哦。应该会有人好奇怎么买票吧，像如果是电影的话呢，像前面我示范就是用机台买票嘛，确认场次跟地点的话呢可以直接上他们的官网，比如说像我今天是去 CGV 嘛， CGV 他们的官网就写得蛮清楚的，去哪一个电影馆看，然后还有时间什么的，你都可以在网络上先做好功课。其他像乐天 Cinema 等等之类的也差不多是一样的形式，然后都可以去现场买票。那音乐剧的话呢大部分都是在 Interpark，然后还有像 Melon Ticket 上面也有一些音乐剧，我建议大家是可以先开两个视窗，一个是 Interpark 韩国版，一个是 Global 版。韩国版呢它会有卡司介绍，还有每一个场次是哪一个卡司出演，这个呢是在 Global 版上面没有的，先在韩国版上面查好说它是几月几号然后几点出演，再去 Global 版这边去买票。 Global 版呢就是可以刷海外的卡没有问题，开演前一个小时就可以开始现场取票，除了网络上买以外呢也可以去现场排
队，因为我今天去的时候就有蛮多人是去现场买票的。为什么呢？因为现场买通常会比较便宜，便宜个一两万块有哦。其实如果你想要省钱的话，可以提早去排队。但如果是比较夯的场次的话呢，可能就还是要网络上买比较好，这样不然很容易就是销售一空。差不多是这样子的买票方式，我觉得还蛮容易上手的。来韩国日期有对上的话呢，非常非常推荐去看韩国的音乐剧，因为他们的舞台设计、剧情等等的，还有演员的演技都非常的厉害。好啦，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这个影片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最前面的一个人去看电影，然后还有我一个人去看了三出音乐剧的这部影片。在韩国除了逛街啊、吃吃喝喝以外啊，其实有很多文化的活动可以去参加。那我们这影片就先到这边，我们韩国系列有很多很多的影片，大家记得要去看啊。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我们就下面见，拜拜。跟他想来